大家好，我是学良，我现在所在位置在 Cition 2023年新表发表会的现场。那今年 Cition 依然以2大机械表为主轴，一个是象征品牌旗下最高工艺等级的 The Cition 系列，另外一个则是中价位的机械表 Series A。不只是工艺更上一层楼，包含机芯也有全新型号、全新功能。那具体来讲，到底有哪一些精彩的表款呢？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那么首先回顾一下 The Cition 系列的特色，这是 Cition 旗下高阶腕表的代名词，面盘上的老鹰标志象征品牌的制表精神，细节与工艺表现皆达世界级一流水准。2021年 The Cition 系列首次与旗下瑞士 Le Jupré 机芯厂共同合作，打造出新一代 Calibre 0200机械机芯，一推出便引起表迷们热烈讨论。今年 The Cition 系列外形与技术持续精进，除了 Calibre 0200机芯有新款推出，并进一步研发出具有全新功能的 Calibre 0210机芯，同时并推出结合涂着和纸与金箔工艺的 Calibre A060 高精准光动能万年历腕表。首先看到的是 Calibre 0200机芯2023年全新款式皓雪祥鹰限量表，型号 NC020707A， 以 Cition 旗下南信州高级制表工作室所在地长野县冬季皓雪的磅礴景观作为设计灵感，透过电铸工法在面盘上重现苍茫雪景。 The Cition 老鹰标志自在翱翔于皑皑白雪之上，黑色陶瓷表圈以氧化锆陶瓷打造，具有宛如玉石般的质感和绝佳的耐磨性，与雪白面盘形成非常鲜明的对比。表带并选用基鹿黑战革来制作，这项材质采用日本国产黑毛和牛皮，运用古老的鞣制技术和涂染技术。据说战国时代这种皮革只用于武将铠甲，具有绝佳的耐磨性，并且焕发出宛如无数钻石般的光泽感，被誉为皮革中的黑钻石。这款皓雪祥鹰限量表采用不锈钢表壳，直径40毫米，全球限量200只，台湾只会有15只，预计2023年10月上市。其次，今年的 Cition 系列最大的亮点是 Calibre 0200机芯进一步推出全新功能，具有日期显示的 Calibre 0210机芯，它的规格和 Calibre 0200机芯大致相同，包括动力储能有60个小时，正频每小时28800，保时数26时，都完全相同，主要是追加了日期转盘和显示机制，但厚度却仅仅增加 0.3 毫米，完全不影响到佩戴舒适性。机芯夹板并追加了2枚固定螺丝，进一步提高了结构强度和稳定性，日误差保持在-3到+5秒之内，性能表现和工艺品质都维持了 Cition 系列一贯的最高水准。今年总共推出2种款式，黑色面盘型号 NC1000511， 白色面盘型号 NC1000158A， 设计灵感同样来自南信州工作室所在地长野县的山脉与云景。面盘采用电铸工艺，营造出细致而充满立体感的颗粒纹理。其中黑色面盘 NC1000511 宛如经过时间和大自然力量反复淬炼而成的黑粒沙地，表现出深邃而层次分明的极简美学。经过多面切削和钻石抛光的银色指针与立体石标，则和黑色面盘形成对比鲜明的戏剧张力，并提高了阅读的清晰度。白色面盘的 NC1000158A 则宛如攀登到顶峰之后，眺望云端及天际线的一片纯白，感受时间永恒的壮阔美景。通昂痛同一色系的纯粹美感，则给人一种岁月静好的沉着安定感。它的外形设计同样延续了 The Cition 系列的极简美学，譬如说与表壳线条浑然一体的无表耳设计，多切面的斜角打磨，厚度仅有 11.2 毫米的纤薄尺寸等等。而 H 型链结的不锈钢表带，透过亮面抛光和法丝纹打磨的交错呈现，更进一步凸显出耀眼的金属锋芒。它的时间调校很简单，表冠拉出到第一段，顺时针旋转便可以调整日期，
表冠拉出到第二段，则可以前后调校分针带动小时。调整完毕之后，记得将表冠推回原位。这两款搭载全新 Caliber 0210机芯的 The Citizen 腕表，具有清晰易读的日期显示，不锈钢表壳，直径40毫米，预计2024年第一季上市。除了机械表之外， The Citizen 系列今年也推出搭载 Caliber A060 光动能机芯的铂金语音限量表，型号 AQ4103-161。 Caliber A060 光动能机芯采用高品质的10音振荡器，经过半年时间静置，并具有温度补偿、撞击侦测与指针自动校正功能，达到每年误差值仅有正负5秒内的极致精准度。它的面盘采用透光性绝佳的土佐和纸来制作，并运用 Junako Maki 技法，将金箔挥洒于染成墨黑色的土佐和纸之上，黑金双色的鲜明对比，象征着尊严与自信。每一只腕表的面盘皆呈现出独一无二的奢华纹理，表壳采用超级钛打造，并经过 Duratect 精射硬化处理，硬度与质感都有极出色的表现。直径 38.3 毫米，建议售价台币128000，全球限量350只，台湾仅有8只，预计2023年11月上市。另外，中价位具有高抗磁性能的 Series A 机械表系列，今年也进一步推出具有 GMT 两地时间功能的全新 Caliber 9054自动机芯，透明底盖可以欣赏机械细节，并符合 JIS2 抗磁标准，对经常旅游于世界各地的商务人士或冒险家来说非常的实用。除了主要10分针显示当地时间，橘色 GMT 箭头针可指示第二地时间之外，搭配双向旋转表圈，并可指示第三地时间。而双色旋转表圈不但可作为24小时至日夜显示，对比清晰的色彩组合，更添动感风格。它的造型设计延续 Series 8 一贯以来的都会时尚感，表壳分为4层结构，利用亮面抛光或法丝纹打磨来营造锐利线条与切面，堆叠出棱角分明的立体美。与表壳表耳一体化的 H 型链带，同样经过细致的亮面或法丝纹交错打磨。新款880抗磁机械表共推出2种配色， NB6031-561 以黑色面盘搭配蓝黑双色表圈，沉稳不失动感，正是表界昵称为 Batman 蝙蝠侠的经典配色。而 NB6030-59L 则以蓝红双色表圈环绕蓝色面盘，色彩更加耀眼迷人，表界俗称 Pepsi 百事可乐圈，也是大受欢迎的配色组合。最特别的是，这2款880抗磁机械表的面盘设计源自江户时代的世松格纹，并以东京夜景为发想，宛如都市大楼群中无数大小窗户交织而成的繁华景致，更为两地时间功能增添了时尚都会感。这2款腕表都是不锈钢材质，直径41毫米，建议售价台币54800，预计2023年9月上市。最后压轴的是融合日本秋季景色的880抗磁机械表限定款 NB603253P， 除了保有 Series A 的利落造型和4层构造表壳之外，表壳与表带特别选用香槟金和粉红金2种色调，来表现夕阳时分大地被一片金色光辉笼罩的迷人景色。面盘并以细致的交织纹理来表现夕阳下广阔草原夜烧摆动映照出的耀眼光芒。不锈钢材质，直径41毫米，全球限量1300只，台湾仅有30只，建议售价台币60800。以上就是 Citizen 2023年新表的简单介绍，重点依然放在 The Citizen 和 Series 8 2大主力系列，不止功能上增加更多变化，并融入日本传统工艺与季节意象，让佩戴者能够从每一分每一秒的时间流逝之中，领略出属于日本文化中的职人工匠精神与美学意识。包括日期显示和 GMT 功能，也能满足一般日常使用需求。有兴趣的朋友不妨可以持续追踪它的上市时间。那么今天就为大家分享到这边，我们下支影片见，拜。